德国 Clean Pass 多功能管钳，这把钳子在夹持时是以整个面紧闭来对螺丝或螺母做夹持的动作。对于就是安装啊、维修机械设备或卫浴设备时很重要。整个面的夹持比较不会在螺丝或螺母上面留下工具的齿痕，像这样，整个都是紧密的结合。这边可以做快速的调节它的对应的尺寸。太大，缩小，这样就可以做夹齿。